我发现了一条重要线索，跟曹坤有关。那真正的曹坤就很有可能藏在这儿。这个人一看就是个魅力大叔啊。陆经理也对我刚刚竞拍到的这架空吼感兴趣，若是喜欢，严某送你便是。你觉得红豆姑娘今日谈的如何？在下倒是挺喜欢的。你到底是谁？你怎么会谈桃夭的？周一至周五晚间8点，中天娱乐台，大明锦衣卫。